狗妈妈最近奶水又涨了，请来了4个小帮手。你瞧，结果呢？光顾着睡觉了。你瞧这姿势，哎，给大爷似的。你瞧他俩，还搂在了一起。哎，这哪是来帮忙的？你看，困的，醒醒。哎，来干活了，怎么喊都不醒。瞧这只小家伙刚干完活，是不是？结果呢？继续吃。所有的责任和义务都压在了你身上，来，开始吃奶吧，别让我失望。吃吧，看到了吗？舔了2口。来来来，快吃，哎，吃吧。我的天呐，好敷衍呀，这家伙怎么那么敷衍？经过了几分钟的协商，终于搞定了。哎，还是这只小白柴争气。你瞧，大口大口的吃，真香。行行，好好在这吃吧。